这力量套吗？我不知道哎、欸，我不知道我这什么套嘞、欸。我记得你不是哎、欸，我记得你是扣篮套哎、欸。扣篮套跟灌篮套不是差不多？你们要听听看你现在讲什么？哎呦，我没看到你喽。看，应该两个月了吧？我两个月没有跟你玩全明星了、欸，好像都要排很久哎、欸。不知道我看最近全明星蛮热闹的、啊。我说游戏以外啊。Hello guys， 我是 Tico， 各位一定觉得怎么突然跳来这个画面？千万别跳过，千万别快转，一定要看完。保证让你赚到，不然会是你的损失。目前我经营这个频道，再过两天，10月29号就满5年了。这段期间收到各种不同厂商邀约、业配商品之类的。老观众肯定知道，我通常只会介绍好的产品给你们，烂的那一种我绝对不会推荐。但是今天要介绍这一款，绝对是本频道有史以来我本人最推荐，百分之百一定要推荐你们，我不推荐你们，我绝对会后悔的那一种。相信我，一定要看完，你们一定会很喜欢啊。那就是业界最强、台湾第一夜间玩具商城红犀牛强力主打的新生代成人界可爱天花板，石川绫推出的 SS 加史诗级光者 Plan B 初恋之心，本体外观拟真重现，粉嫩拟真肤感，多道特殊设计肉纹，仿真度绝佳，喜欢的一定要买，欲罢不能，超强插入。宛如石川本人亲自降临，让你在寂寞的夜晚跟他来场一对一激情约会。现在购买还会附赠一个签名卡砖收藏，还能再抽石川本人亲笔签名、亲自存印的相框。喜欢石川绫的你绝对别错过。如果你觉得还不够，没关系，接下来我再推荐另一款大爆色产品——核爆级炸汁大鲨鱼电动。光听到这名字就知道非常无敌狂啊！这是一款超高刺激爽度又能同时训练持久的电动。英国情趣潮流品牌原装进口，1000%原厂总公司代理货，这种东西是绝对不能买到盗版的，会出人命啊！超级细胶材质，亲肤触感极佳 ，IPX6 全机防水，10秒就能完成清洗。再来大白鲨是直接把马达做在小头区域，利用类似气垫的结构传导震动，超高速拍打你的小头，这种零刺激的感受强度是一般的5到6倍。时间也等比例缩短，可以说是非常舒服又省时。拥有4段不同变速，每段还能自己加速或减速。如果觉得还不够，还能按这颗按钮直接大增强力道。最赞的是，居然还能带上附上的手表，直接远端操作，直接解放双手，超方便。就不用使用到一半想换形态，还要在那边按来按去、卡来卡去，兴致大减。总而言之，这款大鲨鱼我亲自使用下来，真的觉得非常棒啊！真的非常凶狠，跟他名字一样。现在只要点击影片下方资讯栏连结至红犀牛网站就能购买，输入我的专属优惠码即可现折300元。最后再次提醒，红犀牛的产品都是经过严格测试，业界最强一年保固，售前售后贴心服务。反正我在荧幕前说那么多都没用了，你们一定要亲自买下来体验，才能懂这种前所未见的快感。Nice。哎呦，没关系，我下球会进。老板。给个给个，哎、欸，完了，抓个板抓个板，那些没中，对，好球，好球 ，nice， 还是熟悉的麦香啊，给我给我给我，先给我，然后我开吗？干他干他，开，干到底干到底，好球，妈，哎呦，来来来，来来干他，哇、啊，干好爽哦，爽喽，下半本我就这样一直玩了。哦，球场用错了啦，等下去改。来这箭矢，对，吐了吐了，老哥，来继续干继续干，不用怕不用怕，太恶了吧？看不过你啊，爽啊！你看我已经有第二次大绝了，我大绝可以无限放。哦，所以你的大绝是加什么？加士气啊还是什么？加那个灌篮抵抗率啊？对对，可以啦。来继续继续，看一直开一直爽哎、欸。你现在应该还有吧，大军应该还有吧，应该有快四分之一。这边完全放弃。啊，又加又加又加！哦，看我又可以开、欸，那小来继续开继续开，干他！哎、欸，干！不用怕不用怕。啊！靠！然后我在这个情况之下，我的速度很快嘛，我又可以守麦底，所以我们在这个情况之下近乎无敌，可以这样理解。而且这个篮板也没人抢赢我了。对啊，没人抢得赢你啊！你看球场魔王。对啊，好爽。然后佩里莫干也很爽，也太猛了吧！然后下半本你在想又有那个 Jordan Brown 又可以一直加我们士气，我们大绝会无限开到底。你好扯哦！哎呦，轻松投，等我一下，好球！
下球会进，下球会进，是好球，老板呢、欸？来，大绝大绝开起来 ，OK， 注意哦，看他好像会那个哦，踩到了吧？抽圈的，我踩到，好球，先给柠檬处理一波 ，OK， 好球三分，哎、欸，没事，没有，看老哥在，好球，有啦，开干，嗯，好像没有哎、欸，干他干他干他，哇，舒服。帮我踩六杯，有，感谢感谢。哎呦哎、欸，好踩哎、欸，抓到哎、欸！你的防守稳的，他应该要扣了吧？哎、欸，没有。啊，抱歉。哎、没绕到，没绕到。这我不清楚。OK， 哦、欸，你呀、啊，来继续干他干他，没了我没了，没关系。哎、欸、靠杯，他开大绝，哎、欸，对，他可以从后面抓。欸不好意思，兄弟。哦，原来你刚才那一刻没有啊，笑死了。好球，有喽！哇，一条龙哎，搞一条龙啊！火锅扑球加三分呢、啊。啊，我帮应该帮他踩另外一个。哎、哦，哎呦，哎呦！地耍中投，那个小拉杆，我那是那个、啊、花式啊，花式比较难去盖到。好、oh. ，干他双人挡的、欸，干好扯，好酷、喔，哎、欸，好好防哎、欸，有好棒，来，啊他不用挡哦，忘记，奶粉，哦碎呢，感觉没进，没事没事，哎呦，干被扑掉、欸，好猛哦、喔，哎呦，完了再踩一个，球哇，有喽。没事没事，抱歉抱歉，有没有？那好的好的，好的好的，我靠，我去换，啊，没办法，我感觉啊没事，那不是 啊这样的话，柯瑞也没有被改弱过、哦，还是有被改强也没有？没有，他一直很强，他一直超强。对啊，我记得他一直都猛哎、欸。OK， 两分给他，两分给他。哎、欸，我大我大我大。你先，我先给你，我先给你，先给你梦，先给你梦。好好，那我，哎、欸，他还没开，啊，那给你啊。好，他开了，他开了。行行行，反正我好好我那个也没开啊。好，可以开了，没关系，你就开吧，你就开吧，你就开。嗯。反正等下抢本嘛。好球，来。空位，没关系，他更大。干他，注意。轻松。哎、欸，稳，哎，稳了，稳了。哎呦！帮他顶一下，哎哎，挡地板，有喽，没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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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啊，没关系，没关系，两分，怎么小？再靠，再靠，再，哇，这力量套吗？我不知道哎、欸，我不知道我是什么套呢、欸？我记得你不是哎、欸，我记得你不是扣篮套、欸，扣篮套跟灌篮套不是差不多，还是差很多？差不多啊，啊，我好像是抓板套吧。我有抓板哦，抓板套，我靠，哎呦，居然，中头套，靠哟，诺斯应该中头套，我不是中头套，我是中头三分套，我都有，没有人可以追我。哎、欸，我是我看我的是哦，灌篮啊，我是灌篮十六篮板二五啦。啊，好球、欸，从后面呢、欸？等一下，等一下。哎、欸，你就继续给我在那边，很水哦。好哦呦，带中投是不是？啊，他现在正面面对会超球的嘞，对，会高几率超球。小心了，小心了，给你梦，给你梦。哦，你要自己打，对对，因为已经那个、啊啊、身位已经错掉了，已经拉出来了，身位了。啊，你觉得 Jalen Brown 他那个技能组做的真实吗？第二件事情就是他是 FMVP 嘛，他肯定是能够帮助团队的，所以我觉得真不真实无所谓啊。但是他可以理解、啊、他的什么必杀技，确实我好像也不知道他的招牌是什么，好像就还好哈。他不是一个以就是帅气的得分为主要核心的人啊，就是他的，对啊、但是他很稳定，只能讲稳定。Hayton 也是啊，就是、啊、我说现实的话也都是什么都会一点这样。哎呦。哦三个干一个刚刚失败，哎、欸，你有大了吗？你有大了吗？哎、欸，五十五十，好、啊，差不多了。那先给李梦，一个李梦。OK OK OK。算
开干！爽啊！吊起来！欸、我不知道我到底要不要把那个花式点起来呢？其实我觉得还好，反正你大学的时候也不你那个小岛魔王也不需要那些有的没有的。哎呦！完了，换我。好防哎、欸！好补好补。杀回！啊！第一球不会进，第二球会。他要等，他要等，他要等。嘿嘿，慢慢等。我好恶哦、喔。哦。哦，哇靠，没了没了，自己打自己，自己玩。OK。哦哟，被三百六，没办法。对对对，不会输啊！哎、欸，又有。好，红干扰哦，不要打进，很顶哎、欸，这人哇，很久没玩了，哎呦，还是有那个默契，一来就有那种感觉，对。